有没有到大一点的？几只了？哎、欸，人家他们用立桨板出去钓都这么大只哎、欸，真的啊！你要不要等一下我们划独木舟去钓？鱼字头不一样吧？你没有短杆哦？短杆哦，短杆是有的。对啊，他们用短杆钓的啊。哎、欸，那两个啊，你看到没有？钓了一笼哎、啊，大概每一只都这么大。是啊。哎。没卖啊！啊，没卖啊！哎呀、啊！靠，这样怎么上啊？啊？来，我先帮你顶着。来，我顶着你，你等一等一下。不是、啊，所以我要顶着你呀、啊。不用。那你是不是要拉过去一点那边？下去玩一下。对啊。对不对？要啊，要啊，从那边下。啊？不要，从那边直接翻上去就好了。好啊，好啊，那我也来练习搬上船看的。你那个桨放在旁边呢？桨放这边。对啊，我穿那个，哇，我没有穿那个，没有，就趁你船上放着啊，你才方便。啊，你这个帮我。两条，对啊，直接这样跳下去啊？啊？对啊，就直接翻下去啊！你刮起来穿一穿吧。哎呀，要不要穿防滑鞋？不用啊。嗯。就是直接这样可以当穿的，会掉吧？是吗？这样好穿，那鞋子不好穿。这个我想把它拿上去车上啊，这个啊
怎样？我想升上去一下。对对，跳下来。哎呀、啊。别上了。对，没有，我从这边走上去就好了。哇，这个时候就是真正练平衡感的时候了。我还是四只脚走好了，练平衡感都骗人的。对吧？要拿上去。对啊，你从上面穿。对啊，不然怎么跳下去？就直接从船上搬下去好了。啊，好好，那等一下。对啊，你要上来啊？我先上去一下。啊，可以吗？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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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！我要把这个眼镜啊，不然我这样怎么翻？我翻下去那帽子不就卡，就是GG了。都有、哦。对啊。那你们浮下去吗？啊，我的海胆呢？哎、欸，有，刚刚有挖到两颗，被我们嗑光了。对呀、啊。啊。等一下，我们等等等等。我们挖到两颗，因为太累了。太累了，所以刻完之后我们就回来了。由此可知，他还没睡醒。我这么讲，在做梦，他还在做白日梦啊。昨天的不是延续到现在，是你在做白日梦。你觉得我们两个下去可能挖到海胆吗？有啊，刚刚哥说有啊。你想太多了，来，我们给各位看一下哈，这个，哎，为什么有两孔？两个孔。一个是热水，一个是冷水、啊。不是不是不是，一个是瓦斯。哦，一个是瓦斯。哦、我们冷热水共用一支。你户外要用瓦斯炉的时候是直接接？我的波奇在你那边。直接接车上的瓦斯，然后我们现在在这边，因为海水它是有咸分的，所以我们建议玩海水回来的人哦，不要在室内里面洗。所以像我们这样是建议各位哦，如果说你今天要 DIY。你如果要设计那个车子的时候哈，最好设计像这样子哈，有一个这样子，那我们就可以这样子，有没有？就可以这样冲这个，这是很好的一个方式啊。哎，这台它有设计几个孔？三个。前后。前后而已。都有。对。两边。前后跟里面，总共有三个地方可以。哦，所以它是在侧边就对了。它侧边还有后面。在副驾驶座这边也有两个孔，然后它再来就是后面。哎。这边都冲好了齁，对，这边全部都冲好了，然后换大叔也要来冲一下。大叔要户外洗澡。对，要户外洗澡，然后晚上这边也有热水可以洗。那还有一个齁，这台车齁，它比较特别的是，它没有做水位表齁，它的水位计是在这边，给各位看一下齁，这里有一个管子，有没有看到？这里有一个管子。那我后来问那个什么，问他说你们为什么不做水位表？因为这是他们自己要用的车，他不想埋那个水位表在里面。因为电子也跟各位讲一下啦，建议各位你们如果想要装那个水位表的时候，是装两用是最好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白铁水箱的那个水位表，万一它里面坏掉的时候哈，你要维修是非常不方便的。所以可以的话，像装一个这个东西，那这个透明管它是随时可以换。哦，这个透明管是它是随时可以换，等于是两用东西。这个水位表永远不会坏，百年不会坏。哦 ，OK。哎呦，哎，你看，要拿吸盘夹着了。耶、yeah。对呀、啊。哎，你这个吸盘很好用哎。对呀、啊。哎，真的可以的哈、哦。啊，问题是这个还是要压。要拿另外一个开关了，有一个那个，就是直接一开它就一直来的。哇，哎、欸，老板娘这个吸盘不错嘞。嗯。哎、欸，这个好，这个好，这个好。而且它可以换套件。嗯，这个可以这样子。走，再去玩水水。我这种吸盘不错，嘿、欸，这个可以直接这样夹着。对啊，我把它夹比较紧。啊，你操控一下，看看这个东西。没有，我们可以没有，其实可以有一个，然后直接扣上去就好了。嗯，然后它可以夹各式各样的东西哈。我把它拉紧，然后也可以松掉。松掉。欸、其实我不是要拿来做这个，我是刚好想到的。这个吸盘是我们想要来做一些那种小车边这样专用的那种套件。然后目前可以看到，目前一直在想说到底要怎么样做、哦、因为大叔未来会有一台吉米、欸哦。我们一直在想说，以后出去的时候车伯到底要怎么样利用吸盘去解决这个问题、啊、嗯 ，OK， 好。啊，大叔你可以不要去拿、哦，这个这个是 DIY 的一个套件呢、啊。换我要冲澡了啦！我们早上几点开始用的？八点半。
看现在的已经来到88了，我们下午的时候有遇到了一波那个塞巴侯啦、塞巴侯已经停了，那现在已经下午大概4点，那个太阳已经到那边了，给各位看一下，继续我们继续把那个太阳能再拿出来充，因为我们这一颗电池真的是要来做一个所谓实测用的，好，把它关起来。OK， 好，走。